连着叫啊，换你。哆，你没有按紧。西西，哆哆西拉嗦，嘻嘻。这是太久了，好，再来。安静。我们都安静了。谁啊？你要不要试着这只手在上面呢？因为你不是左撇子。这只更不顺。
哆来咪发嗦西哆。是大拇指僵硬了。大拇指僵硬，这样。好痛啊！完全就是感觉没有的大拇指。没有什么？没有大拇指的力量。比较喜欢哪一只手按啊？都不习惯，因为我没吹过。好，那就练这样子正常的做，对，右撇子。大拇指好痛。啊？大拇指好痛哦。那你觉得习惯了？这还算简单的。我们一起来哆来咪发嗦西哆来。哦，我一定会慢慢的。三二小铃铛可以收听，先通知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